6岁开始踢足球，因为我热爱踢足球。我从7岁开始踢足球。我想去世界杯，因为我想看到内马尔。我想见 C 罗、洛伊尔、梅西。我想参加世界杯，我最喜欢的球员是内马尔和 C 罗。祝球员们天天开心，踢得越来越好。祝球星们无病无灾，每年的足球世界杯上都能取得冠军。欢迎来到我的乌拉盖大草原。Та нутагч ирээд бөмбөг наадяа. Би та нутагтаа хийштэй. Sarni düşükte surt